中心鱼走快进去就会真的被吃掉咯。你现在在那个大金鱼的嘴巴里面，但是可我就游出来就可以了。哦，你要从它的肛门出来。啊，你被排泄出来了。哎、欸。嗯，我再进去一次。好吧。爸爸也进去，进来啊。走吧。快点，用这样子进来。进来的。大白金这里，我们再去旁边的山洞吧。那边在那里，那里这里吗？那里，那里吗？对呀，那里。我还要玩那个。这个溜不下来。你有点饿了，那不要吃面包。哟，太没办法溜，这边没办法溜。我去山洞。那边有一个山洞。我想要在下面。好啊。妹妹，站上去吧。这个是你在潜水艇里面啊，你现在是船长。对啊，我现在在潜水艇里面。对，你现在是船长。潜水艇。爸爸，什么情况？哎呀，我敲到了。哎呀，你又敲到了，那边不要跑。上面是那个看上面的镜子，你矮冬瓜还看不到哦。妹妹，那边那个洞，那个洞，你还没下去。那边，对。妈妈，看我在潜水艇。哇。那要不要上来潜水艇？要不要上来？我可以带你去玩。这边热，好热，这边好热。走吧。啊，我没有啊。你没有吗？你那里面都吹不到风，好热的。
下船就不用潜水啦，下船就放假了，水手都是这样的。爸爸快点，不，我沉下去了。沉下去，哎呦，沉下去就都是大白鲨。吓跑了，可大白鲨会咬潜水艇啊！我这个可以。好了，爸爸要下船了。可以，那我去其他山洞。慢慢走。那个山洞，没有大章鱼山洞。哇，里面有好多化石哦。我要在里面，爸爸在那里，然后我才进去。爸爸钻不进去的，那个是小朋友才有办法钻的。好啊，你到最里面了吗？嗯。旁边的洞可以钻吗？不可以钻。旁边的洞和旁边的洞不能相通吗？爸爸看起来是可以的啊。是这个吗？对，从那边钻出来。钻出来吧，中心鱼。你成功钻出来了。我再来一次。潜水艇坏掉的时候，妹妹就要钻下去维修。好。走了，我们进去了啦，这里好热。苹果跑去当潜水员的。爸爸拍到你喽！你才是小小潜水员。好了，出来吧。小口一点吧。